瑞尼说数学，让你轻松学。今天分享这个题目呢，是一个非常经典的考题。他说呢，如果在三角形 ABC 当中，那猪在 BC 边上，并且我知道 AB 是7，AC 13，B 猪17，C 猪18，好，那我帮你全部都标上去了哈。那最后问你说，请问 A 猪的长度是多少 ？OK， 这个题目呢就是非常经典的，我们说叫都是边长，求边长。那玻璃口诀，神秘三角形后，好，首先呢，你看用 cos B 还是 cos C 都可以。那老师用 cos B， 来 cos B 一开始我们先看整个大三角形 ABC。那你会发现这三个边就很明显，好，7、15跟13。所以呢，我们在看大的三角形时，2倍的7乘2乘7乘15，分之7的平方加15的平方，扣掉13的平方。好，这个是看三角形 ABC 的时候。好，那为什么叫神秘三角形呢？来，因为接下来后我要来看这个三角形比较小的这个 ，OK。好，那这个神秘三角形跑出来的时候，你发现你的 cos B 呢，就会有另外一种写法，叫做2倍的7乘7，分之7的平方加7的平方，扣掉 x 的平方。好，那一旦这样写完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透过这两个等式后，你就会发现未知数只有一个叫 x， 那么你就可以把这个 x 给解出来咯。好，所以像这个地方的化简呢，就把这个2跟7都消掉。好，那这边呢是49加上225减掉169，这个部分去乘上7，那等于15倍的。那这边是49加上49，然后再加上 x 的平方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可以稍微计算一下哈。这边是274减掉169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消掉之后应该是105啊，105乘7。等于15倍的，好，这边是98去减掉 x 平方。那这边呢，能够约分的话，我们就尽量把它约掉，好，这边刚好是剩7。那代表说这个98去减掉 x 平方的时候，应该是49，那是代表 x 平方就是49了。OK， 那最后 x 算出来就是7，好，那你的 A 柱长度就出来了，它就是7。OK， 所以这个题目呢，好，那我们在考前，如果你遇到这个题目真的非常的经典，好，所以遇到这个题目一定要会做哦，好，我们叫做你只要看到题目给你的三角形里面，有4段的长度你都知道了，那你要求的是这个第5段长度的话，基本上我们都是用神秘三角形。所以比如说我举个例哈，假设我们以后看到这个题目，它要求的是中线好了，比如说这 ABC 对不对？我知道这个3，这个5，然后这个7，我想要求中线，那其实也可以用神秘三角形哦，因为你这个中线画过去之后呢，你毕竟是终点嘛，所以代表这2段长度你都知道它是7/2，那所以这样子是不是也是一个都是边长求边长的类型？那你也可以用神秘三角形来求解哦。好，那今天就分享这个很重要的这个策略给大家 ，OK， 拜拜。